人的悲哀，只能道具说来就来，为了唱歌只能忍耐，平手思虑心酸又无奈，你调戏我身体尽管来，不抗拒你想要我给你，你指定我随意，为什么不让我好好的当一个歌手，我知道谁是这些企划的幕后黑手，全身而退不可能，一定是我想太多，为了唱歌不管什么惩罚我都忍受，我之前说过你们不用这样设计我，天堂葡萄和跳绳没有人在一起哟，老了我我的脚会痛，老了我不如放过我，老了我还要唱多久，老了我我想叫车先走，太好了只剩下气球，太好了是真没错，一会儿嘛，没了，还有，还有，还有，没有啊？哎，这是加码的，像怎样？像怎样？彩排没有这段了啊？我跟你讲，制作单位加码送的，那什么？要他？但他是很重要的幕后推手啊！我不会枪吗？臭袜子十秒，太高！哎呦，戴头了！来来来，戴头上，戴头上 ，Rock and Roll， 就走了。那你合作的对象就是刚刚还没出来吗？不是啊，我合作的对象就是整人道具。哦，就这一些啊。哦，好臭。你看，但是我们也是个谐星啊，有时候就真的会想那小丑这首歌。对，真的。对啊，对啊。太臭了。真的会想。今天是我表演。哦，怎么样？还有人就唱一点一滴。对啊。现在干嘛？哎。真的太辣了。怎么样？干嘛干嘛？看看一下，是是是，有没有？对对对，那个为了勒痕呐，为了这个，为了这个表演哦，彩排的时候就已经弹成这样，哎呦，都淤青了。因为他们跟我说，你谐星要唱歌就是要惩罚。现在等于这个是用苦肉计的抢票了啊！对，你要对他们讲，等一下是他们要给。然后，哎，这真的很重。我最后只想跟我的小孩说，对对对，在哪一台？台机哪一台？这台。那一台。爸爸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。还有，还有一句是想跟丈母娘说的，齐妈，齐妈，你不要再乱花钱了，好不好？我很，奶奶，我很辛苦啊，我很累，我是这样赚钱的。对了，你怎么台北开不起酒？电视购物就一
你要讲到让我们的观众朋友他们听到，他们有兴趣的东西，你已经表现那么辛苦，你要问他们，就是你要问他们，想不想看娄俊硕跟张伟的舌吻？各位亲爱的衣食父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最输的要跟他的对象舌吻，但因为我也没对象，所以我希望大家可以跪在健康步道，跪在健康我们现在就立刻进行投票，3、2、1，请投票。哦，27票，可以了。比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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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关系，那线同乐会了，给你，过关了。